林总，你那天晚上对李天到底做了什么？你不要说你什么都不记得了，你说实话。哎，什么事儿非得晚上找他去说？电话说不行吗？我跟林总之间有些误会，所以需要当面把事情说开。哎，你们不是说你们去见李田了吗？你对李田造成这么大的伤害，你怎么样都得对李田有个交代吧？你甭跟我扯什么交代不交代的，我已经答应给他钱了，多少？你说。没有去见李田。那你们聊天的时候，他有没有什么异常？张帆，说实话，是不是李田叫你来的？你拿合集伙来骗我是吧？多少钱？你说，不就睡了他一回吗？啊，值多少钱？你说。林总，我就等你这句话了。今天晚上我跟你说的所有的话都已经被我录音了，我会把它交给警察的。张帆，你。你别碰我。张帆，亏我在项目里还帮过你，你不帮我也就算了，你还给我来这一套。那天的确是我喝多了，你开个条件，要多少钱，只要我能做到的我都愿意。林总，看来您还是没有弄明白，您现在只有一条出路，就是去自首。说话呀，他有没有什么异常？他说了什么话？他没说什么，他跟我聊的都是工作上的事情。我很认可他在工作上的态度。那你为什么跟他对着干呢？王总，我现在脑子很乱，您能别像警察一样这样问我吗？理解。张帆，现在林振不在了，但那个项目还得运转，你得顶上去。